这天底下做生意的最讲究人缘了，哪能真把人往死路上逼呀，是吧？得罪了，我们会给你点时间，让你体面退场。得了吧，贴告是吧？咱们准备回京师，把平遥的账都收一收。哎，那什么，老八家让我问你一下，600万两银子是装银车呀，还是要银票啊？我爹说了，留在这儿，当结个善缘吧。难怪，难怪什么？难怪能做那么大生意呢。这话说的有风度啊。你是夸他呀，还是骂我呀？不过有件事我真的不明白，我到底输哪儿了？你给我解解惑。哎呀，你太抬举我了，我回去好好想想吧。等你去京城那天，我当面跟你说。总柜啊，给大奶奶请安，给李兄、孙掌柜请安。总柜安好。哎，我呀，今天从福建带了大红袍母树的2两好茶，喝酒前咱把它先造了。五兄弟怕是饿了，咱们先吃酒后喝茶。好，他饿不饿的我不知道啊，可是我馋这茶可不是1天2天了啊。你说这一把年纪都沾上，哎不，我是托总柜的福。总柜到了，大爷，我现在就是沐猴而冠呢，别再开我玩笑了，折煞我了。请。他能说出4个字来，就算行大礼了。我这辈子净听他俩字蹦，是不是残废？滚！哎，你听听。谷兄弟，啊，谷总柜，我问您一句，你答我一句，不要管我们爱不爱听。你要是不喜欢，直说便是。啊，好啊。你是真的想进老八家吗？我不想进。诸位，其实我是个流放犯，是从宁古塔逃出来的。救我的恩人被王天贵抓了，是他威胁我，逼我替他做生意。他之所以那么想进老八家，其目的是为了要探听闯王宝藏，所以才有了上次晋阳山庄之行。这可是没想到。现在你们都知道了，我是个连身份都没有的人，我何德何能做你们的总柜呢？河东八家，我久有耳闻，一见之下大为心折，能与你们相识，已经是天大的福分了。其余的，我真的不敢奢望。你们商议你们的吧，我先行告退了。不就是一个流犯吗？当年明太祖还做过乞丐呢。英雄不用问出身。不是，你们要商议的自然是机密，我留下来的话对你们也是风险，还是算了吧。谷兄弟，谷兄弟，你能把这些事告诉我们，就足以证明你的赤诚。我们要是再不能跟你共机密，河东老八家岂非成了小人？咱们不管什么王天贵不王天贵，你的为人，你出的主意，我十分佩服。我接纳你，我愿意跟你共机密。我也是。最近几个月，咱们票号可是大发利市啊，小白，不，总柜，王天贵放了你，老头子我亲自驾车接你去我那儿。那么多废话不够你说的。
文才兄意下如何？总归，那如此，谷兄是老八家的人了。你去哪儿啊？这是我从山东巡抚那里买来的军用地图。王爷的兵现在已经到了这儿，山东与河南交界之处，曹州。你是想借刀杀人啊？王爷的马队可是所向披靡，战功卓著，那些没有刀枪的义军又如何应付？他们本来都是些可怜人，如果不是被没收了土地，居无定所，谁会低落着脑袋去吃造反的饭啊？如今让他们面对百战之师，别到时候借不着刀，反伤了性命。咱们不是给过义军钱吗？而且不止一次啊！这把刀锋利不锋利？钱是磨刀石。怕总归听不明白。我们行商送货，跟所有地面上的人都打交道，义军首领也跟我们交好。钱是磨刀石，这话不错。你有什么打算？我这次让河北的商铺在草原上弄了2000匹马，走运河，送到山东，用马队把整个山东的义军联合起来，团团围剿。哎，我不懂兵法啊，我只告诉他们一句：别让那个王爷活着出来。王爷，王爷，没事吧，王爷？王爷，后卫部队都到哪儿了？怎么一个人都看不见？都哑巴了？废话！王爷，03那小子他反了。怎么可能？他是我一手带大的。刚才冲阵，我们眼看就要赢了，可是03带着他的骑兵部队冲进来，一时间。我们竟不知道谁是谁，所以就让叛军他们得了势。他岂能叛我？王爷，叛军的火器和骑兵比我们更深，03背后定是有人支援，我等先护送王爷撤走吧。我们已经买通了王爷的亲兵大将03儿，哎，这家伙欠了300万赌债，我们替他还了。他答应，他一定临阵反水。到那个时候，外有强敌，内有叛军，王爷这场仗没有打就输了。回来！都回来！都回来！别跑！胆小鬼！
绑好了，绑好了！这绑结实了，绑结实了！哎呀，这都绑好了，绑结实了！绑好了，绑好了！少爷，这外边风硬，您快上车吧。那这个怎么办呀？这砸碎了，带回去便是。当时把它立在这儿的时候，许诺要把它立上个几百年。现在这还没几个月就要砸碎带回去了。少爷，这胜败乃兵家常事。砸？为什么不砸呀？啊，等我上车呢。这不是怕您触景生情吗？我触的什么情？生的什么情？我砸，砸碎了我好走得安心。看就吹了。嘿。还愣着干什么呀？赶紧砸碎了，砸碎了带走！快，快！对，把绳子接住。哎，对，稍微调整一下，把这个拿下来。吴兄啊，你现在是古大掌柜的山西票号的第一红人，羡慕啊！我只是个唱戏的，当不得真。现在除了这身衣裳，连个身份都没有。你就是缺个身份，可我除了身份，什么也没有。这次大家各为其主，你莫怨我。我不怨你，怨你我就不来了。其实我盼着你赢我爹，他跟官儿走得太近了，老拿权势欺人，不是正道。你是这么想的？嗯。可是我也很矛盾，我就想好好做个商人，好好的经商。可是有我爹这种人在，我就觉得我赢不了。你能这么想，我很高兴。可是究竟哪一条路是对的？你问我也是问到于盲了。我哪算什么真正的商人？你还不算商人，嘿，老八家那些老狐狸能白白捧你做总柜？有话不说，可就不仗义了啊！行啊，还记得上次我与你说的道兴吗？天下百工百业，士农工商，不乏佼佼者，更有人可以扬名于万世，不为读书人。就好像影视有陶谦，木匠有鲁班，咱们做生意的有白圭范蠡。他们能做出那么大的成就，应该就是孔夫子说的“近乎于道”。那么这个道究竟是什么呢？它是一个道理，一条道路，还是可以囊括天下万事万物的一个宝藏？我常常夜不能眠，在想这其中的秘密。想不到古大掌柜的还是个求道之人啊！流放犯古平原，读书人古平原，还是现在的古老板，到底哪个是真，哪个是假？又或者都是真，或者都是假？你就别给我打哑谜了。既然学至经商了，我就在想，商之意图，大道何在？古人说大道至简，那就应该是最基本的道理。最基本的，无非是信和义两点。人至诚则至信，至仁则至义。所以经商之人要把诚信和忠义当作生命去捍卫。这话说着有些迂腐了，但一旦做到极处，就好像今日这样，老八家凭借其信誉，白条入账，头寸调度越发灵活，而天南海北的银子因其守信，因其便利，被源源不断地存了进来。这就是信义可行于世的证据。这世间有些道理看似简单，但若不去实践，就永远无法知道它的妙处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但你这点头巾气儿还是在的。你让我说的，莫要笑话我。我打算打道回府了。
等我再来山西，一定再来看你。我四海飘零，还不知道下一站会飘到哪儿呢。这样，等什么时候大赦天下了，我恢复自由身，我过去找你。你还要走？既然是唱戏啊，总有唱完的那一天。我暂留在这里，还有我要救的人。走了。这。顾兄，不过一定会有人记得，咱们大闹平遥城，城门当、上门当、佛门当，让这平遥所有的票号、银号一概低头，真是痛快。一定会有人记得的。这。各位，让我们为了古兄弟，为了我们的总柜，为了老八家能够得到如此人物，满饮。满饮，满饮，满饮，满饮。请，动筷。总柜怎么看起来有心事？啊，我在想，这王爷声名赫赫，就这样就被弄死了？你呀，还是不太了解钱这个东西的威力。顾兄弟，你想知道什么是闯王宝藏吗？所谓的闯王宝藏，都藏于山中腹地之处，处处都是高墙壁垒，机关严密，除了老八家，无人能进。有人说，闯王宝藏是闯王仓皇逃亡的时候，丢在山谷里，被八家人捡到的，后来就发了大财。这纯粹是胡说。天底下要有这等好事儿，那八家人自己都得打个死去活来。五兄弟，你说是不是？自当如此。闯王这种身经百战、雄才伟略的人，是剩下18骑人马都能杀出重围的。这样的大英雄，怎么会连军饷、银子都管理不好？是因为他当时已经知道了，恐怕天命已经不属于他，不甘心江山被别人占了，因此他命底下8位部将接管了军中这几十年来积攒的财富。这里面有从崇祯皇帝那儿拿来的，也有从贪官污吏手里罚没的，但这些是大顺朝的立国之本，也是未来恢复我汉人江山的凭据。八家受命于此，就以经商身份掩护，因此这笔财富依然在老八家手里，这份责任也背在肩上。我们祖祖辈辈为了这一天等了很久，将来还得等下去，对吧？这就是老八家。此殿便是存放闯王宝藏的其中一处。这些佛像、罗汉，皆是以纯金打造。大清朝200多年，知道这个秘密的，除了老八家首领之外，就只有你。闯王宝藏，原来不是鬼神之说。这些东西这么沉，他们行军怎么带啊？兄弟，这些话谁也回答不了你。
我看你身边的人，也不过就30、40岁，这些东西是200多年前的事了，5代人了。当年顾廷林老先生和傅行主先生曾经立下一个规矩，让老八家每年把生意利润的1成融化了，铸成金银器物，存放于此。聚沙成塔，你可以说这是闯王的宝藏，也可以说它是黄河以西所有商人的精华。真到了国家危亡要有钱的时候，定要把这里散得干干净净。这是老祖宗旧时的一颗心，今天让你看到它，就是告诉你，经商之大道，乃济世而利民。天下财富本无主，以天下众生为主。顾平原，请受教。我把常四给抓了，逼你给我干活，你恨不恨我呀？谈不上恨，无奈而已。不是无奈，你是无路可走啊。也是。小子，我给你指条明路，啊，你抬头看看，看看这些账本儿。你小子呀，压根儿就不是一个读书人，你就是一个货真价实的生意人。太玉峰10来年票号积攒的资金，都不如你入主几个月挣得多呀！你本事大呀！哎，你现在还做了老八家的总柜，你说说，我怎么赏你好呢？我身无长物，钱对我来说是累赘。哎，话可不能这么说呀。这个钱呐，没钱的人，他才说钱不好呢。钱无善无恶，有了钱，什么事儿都能干成，何来不好呢？有钱人买马车，是希望赶路更快一些。就像你说的，我根本无路可走。快慢于我而言，又有何用啊？你信不信我现在就可以把你送回宁古塔呀？你知不知道那儿有多少人想要你的命？我信。可是我偏不这样做。你小子可以帮常老四挣钱，那你为什么不能帮帮我呢？小子，你此时出现在这儿，这是老天爷的天意，就证明咱爷儿俩有缘呐。看看这满屋子的账本儿，这都是我的财富。哎，你懂吗？我懂什么呀？你有话直说。给我做儿子，你该姓王。从此以后，古平原这个人就死了，以前这事儿就一笔勾销，都翻篇了。你手里拿着一副好牌呀，啊，这一屋子的财富全是你的，你替我守住了，以后我死了我就埋在这儿，我替你守着。常老四他就是一介匹夫，他是个凡人。你的良心债已经还了，还要什么良心呢？啊！
给您道喜。二位上禅，这是今您老就要上天了，好跟您老说一声，是有王千贵王老爷使的钱，想要换了您这条人命。将来您到了您曹地府，您大英雄好汉子，您找他报仇，可别怪罪我们哥俩。我去找他。这是王法！抓住他！抓住他！抓住他！王老四，这件事我帮你办了，他们父女俩的命都在我手中，我一定会让他们死。这件事是我一个人做的，就算我上刀山下火海，那也跟你没关系。你替我守着钱，我可告诉你，那个小姑娘我已经绑了。今夜3更3刻，我就会要她的命。我跟他们已经说了，杀人者是王天贵，不是你古平原。你不就是想让我趴在地上，给你当狗奴才吗？做不到。你做不到可以呀，那我也不保你的命了。你呀，到地下跟常老四他们一起相会吧。我们谈笔生意。你跟我谈什么生意呀？你有资格跟我谈吗？啊？闯王宝藏，有没有兴趣？闯王宝藏，这只是一个传闻罢了。几百年了，没有人知道它的秘密所在。况且我已经调查清楚了，老八家发迹那都是一年年的染料，一年年的茶叶这么挣的。天底下哪有那么好的肉掉在我嘴里呀？我告诉你吧，我刚去过。在哪儿啊？老老爷子说，人可以放了。他说这个李闯王最后是出家当了僧人。我看未必吧，以他的那种性格，怎么可能安安静静的在这里过一辈子？哎，师傅，我家里有场法事要做，还请您帮个忙。这边请。
走，前头。这么多死鬼，死了还守了这么一大坨宝藏，这无福消受啊，岂不可惜了？你既然明白这个道理，又何必过来和他们一起守着呢？这个人的嘴我很不喜欢，一会儿把他给我撕了。是。这里的宝物之贵重，大清就算积累了几百年的财富，也未见得比得上啊。东家，你还满意吧？东家，老实，老实。都是我的！这就是断龙石，当年修皇陵的人修筑，一旦落下，再无生还的可能。东家呢？给闯王看门去了。王天贵那种人，怎么可能跟你共富贵？你今日知道今日就得死。他的那些保镖，把埋你的坑都给挖好了。赶紧逃离山西，走得越远越好。
老天爷，我王天贵比你有钱了，偏是我才别有用。皇上驾崩了，全国都在挖国丧，马上就新朝了，新帝大赦天下，那个时候你就是自由身了。我现在去买马，到街上走一走，应该很快旨意就到了。哎，先别冒失，再等等，我再出去看看。爹，你让他买马吧。小皇帝的赦令下来了，刚刚县太爷派人在外面喊话呢。郭兄弟，要不你再多住几天？我们在一起还没有好好待够呢。你没看古大哥已经归心似箭了？他若现在有匹马，估计连话也不肯再说半句。四爷，等到什么时候南方平定了，安徽光复了，你可以过来，来我们这贩卖点茶叶生意，运到北方去。好，到时候我一定去照顾兄弟。我家里有半座茶山，有银毫，有猴魁，那可都是好茶，卖到京城销路应该会很不错。我听说皇上也喝不上新茶，是真的吗？我小时候听过收茶的师傅说，当朝的皇帝喜欢喝金丝龙团和普洱，他知道什么是好的绿茶呢。等我们那儿的绿茶运到了北方，都快变陈茶了，然后拿茉莉熏一遍，香味是有了，但也失去了本味。我在京城的时候喝过那个香片，原来是这样。我在安徽恭候您大驾了，您家养好身体，我们争取在安徽能够重聚。一出监狱的门啊，我这2条腿就痒痒了。这1年多，我终于想明白了，我只有在路上痛快。葛兄弟，你一路上多多保重。嗯。站。站。
全。山下等候。走。差点忘了你是哥哥了。我想送你点礼物，我想来想去不知道送什么，我就送我那素昧平生的白姐姐一点礼物。但我琢磨着，这白姐姐有了你，这世上也就不再缺什么了，何须我再送？你拿着，你平安，就是我给他最好的礼物。这是王爷送你的，我不能要。我拿着有什么用？我爹入监，我也差点死掉，难道还能来救我？倒是你留着，偶尔想起格格这2个字，就当个乐子，我就不留了。接下来还要跟着四爷跑马帮。当然了，我们江湖儿女江湖老。那你一路保重。这，顾大哥，这一年我也读了些书。我跟爹从小四海漂泊，独不会说读书人的话。那也无妨。仗义每多图口碑，不幸都是读书人。那是负心人的错，跟书没关系。我看书上写，读书人送行的时候都要写诗互赠。我背几句今早读到的诗来送你。既见君子，云虎不喜。郭大哥，保重。这儿。你是官差还是兵？我是犯人。你是好人，老天爷保佑你，一定能查清楚，不会不明不白就被冤枉一辈子的。我说求求你爹，让他收我为徒，教我做生意。他若不教你，我可以教你。顾大哥，我们俩的命是长在一起的。
诸位，前面就是我家了，跟我一起进村吧。额父，我们奉命送到此处，往后的路您自己走。就此告别。哎，那怎么行啊？你们一路护送我，多有辛苦，怎么也得进去吃口饭呢。君临在身，不敢违抗，额父不必多说。那日，额父和格格重回科尔沁，小人再伺候您喝酒。走。娘，娘，娘，我是老大，您儿子回来了。娘，老大，是你吗？老大回来了，你是我大儿子，老大，老天有眼有眼呐，让我们娘俩活着还能见面。老大，让娘看看你，老大，我眼睛都快哭瞎了呀，老大。哎呦，终于盼到你回来了。
倒了8辈子霉了，什么世道？欺负的都是老百姓。老二，长个了，不认识人了，起来。哥，你还知道叫哥，下死手啊你！你终于回来了！这么多年，我们以为你死了，那所有活都是我一个人干的。娘这眼睛啊，就是老哭老哭，哭的太多了。你这一回来，肯定一天比一天好。哎呀，我记得你刚被抓走的时候啊，老能看见娘在哭。那时候白先生偶尔过来跟娘说说话，后来他腿脚也不好，也不怎么来了。我呢还得下地干农活。家里老是没人陪着娘，我又不是小孩子，我为什么要人陪啊？就算我眼睛全瞎了，我还能纺线。哎，这是，你别看娘眼睛不好，那手纺出来的那线，那又细又精，那小姑娘都纺不出来。那白先生呢？除了腿脚不好，还有哪儿不好啊？腿脚不好，脾气也不好，老骂人。老骂我，明天我带你去看看他啊！不过我可不进去啊，省得又被他骂。他脾气不好，爱骂人，又不是只有今天。就记得小的时候啊，书一背不上来，就给他打手心，打到我2个手心都肿了。如果非要说这个世界上有一个人呢，是我一见到就腿软的，那就一定是白先生。你那算好的了，我当年手被打，耳朵拧的都成佛爷了。谁让你不好好背书啊？你要像我似的，那书背得好，还能留在他家吃饭呢。我要是有个白小姐伴我读书，我背的比你好。那一梅怎么样了？是不是已经嫁人了？没有。我知道，这些年让她一直这么等着我，苦了她了。这样，明日一早我就去见白先生，给他当面赔罪。不管他是打我一顿也好，骂我一顿也好，总归我落个心里踏实。哎，对了，我一路回来的时候，看到一些茶园的茶苗给烧焦了，发生什么了？跟他说吧，不然你哥饭也吃不下，觉也睡不好。上个月，官兵在这打了一仗，茶园就给烧了，祁门那边也被围了，白小姐被南门军队抓走了。啊？整个村里，
除了小女孩、老太太，能干活的女的全都给抓走了。说是什么照顾伤兵、洗衣服，10天就给放回来。可现在都1个月了。哎，这几天村里还说推举一个人去找他们要人，可进不去啊，到门口让人轰出来了。他们的刀枪剑戟斧钺钩叉的，我们就肉脑袋往上撞啊。你可知道是哪边的军队？据说是从广西打过来的义军，他们那带头的将军姓李，可厉害了，还说要攻打合肥城呢。那咱们村里打算何时去要人？这不和你说了吗？进不去营门，谁敢硬闯啊？没种。因没被抓，那白先生岂不？老大，你明天去看看他吧。这些年都是老二给他们家送柴担水，因为生死难料，想必白先生也同我一般。娘，不想了，咱们好好吃饭。既然我这次回来了，我就不会再离开那么久。这场仗总有一天会打完的，我估计不会太久。等战争一结束，我跟老二把茶园收拾一下，我们继续卖我们的茶叶，好好的做生意，好好的生活。娘啊，别想太多，保重您的身体，咱们好日子在后头呢，别闹病闹灾。这句话我原来在梦里听到过，现在我还能听到你说，我就是马上死，我也知道了。哎哥，我没记得见你挑过扁担啊，这挑的还不赖嘛。以前觉得自己是读书人，哪用得着挑柴？后来到了宁古塔，上山打老虎，下水淘过金，挑扁担那不小菜一碟吗？白先生，我老二给你挑水送柴火来了。挑水就是挑水，送柴就是送柴。什么叫挑水送柴啊？难道你三头六臂啊？哥，你听，多能抠字眼儿。这不是抠字眼儿。名不正则言不顺，言不顺则理不通，理不通事情不成。你读书的时候老师没教你啊？白先生，我先走了。先生，学生谷平原回来了，给您问安。平原回来了，平原。你这小子，你这小子，不是，你让我们操碎了心，你知道吗？来，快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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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！好好的，咱们进屋，好好说会子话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呦，快进屋，进屋！哎呀，来，进。哎呦，哎呀，
先生，这真的是一点都没变啊，真好。好什么？我就记得那个时候，你看我个子小，让我坐前面，就坐这儿。那时候我脚都挨不着地呢。哎呦，你天天蹲在我这墙根底下偷听，听到一半就睡着了，还打呼噜。哎，我就琢磨着，是我讲的不好吗？那个时候太阳可舒服了，一晒到身上，不一会儿就睡着了。哎呦，昨天回来的？我娘跟我说啊，你的腿脚不太好，让我和老二今天一早就过来看看你。哎呦，你娘的身体好些了吧？昨晚她见着我，跟她说说话，眼睛能看到点亮了。哦，这些年都是我不孝。你在考场里被人害了，也是命中有此一劫吧？今天能回来，就算功德圆满。哎呀，先生，别叹气了。我听说了，一梅被人带走了，对吧？这全村的女人都被掳走了，我想多半是去做一些缝缝洗洗的事儿。村里不正好要派一个代表去军营里要人吗？我想我去吧。这秀才遇见兵，有理讲不清啊！你不要去，找一个能说会道的。先生啊，我早就不是读书人了，我被革了功名了。我现在能说，也会道。你信我？你这几年确实历练了不少。等我把一梅接回来，我会马上和她成亲。昨夜我和我娘说的是这话，今日面对先生，我一样说这话。先生，您可得好好的活着，我还得好好孝敬您啊。哎呦，真要如此！哎呦，我岂非是老来有福啊？得以嫁弟子，得以嫁许臣，欢喜一下，一大快事，一大快事啊！哎，老二，这附近有没有卖麻绳的？麻绳家里有啊。不是，我说的是那种大的，一捆一捆粗的那种。哦，那下面几个村子都种马，去找找呗。你要买多少啊？400、500两银子的吧。400、500两银子，那是好几仓库的马呀。对呀，有吗？你不要吹牛了好不好？你找几个村子的人跟你一起搓，那搓个3年也搓不出4、500两银子的东西啊。我问你啊，你想不想跟我学着做生意啊？我想啊，可是我只会种茶。这样，从现在开始呢，我就是你老师了。你跟着我多看多听，听不懂的私下问我。记住，千万别在人前质疑我的任何决定。好，大哥慢走。最后2筐了啊。怎么样？你怎么把老黎的镜子给抢了？我买的，咱们用得着。走，卖麻绳去。哎！站住！哪儿啊？就闯！回去！回去？那我这一车货怎么办？带着你的东西赶紧滚！大营之内不准外人进入，不知道吗？小兄弟，叫什么名字？李成问起我来，我也好告诉他，是谁把我轰走的。
话说清楚了，我们怎么能让你进呢？我们将军的军令那是很严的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我这一车货都很紧急，是支援你们水师用的，现在可不好买呀。不让进是吧？回去。哎呀，别！真是将军让你来的呀。 来，你坐上来，来，我带你进去，你亲自问他好不好？你自己进去吧。我告诉你啊，进了大营，得从车上下来，别乱停。这大营中禁止一切赶车骑马的，自己小心点。哎，好的，兵爷。哎，把路打开！ 外面有2个人说要见将军，就是他们俩是吧？是，下去吧。是你找我们将军是吧？我们李将军公务繁忙，你把这些东西啊放在那儿就走吧。过会儿我帮你通报一声。进去通报，说他表哥古平原来了。没规矩，军务再繁忙，连我都不见了吗？ 表哥，啊，你说你是我们将军的表哥是吧？还不进去通报啊？好，这么的吧，你们自己去。看见前面那个大门了吗？进去以后简直了走，前面那个大帐，那就是我们将军的主营啊。去吧，去吧。 哎，进去慢着点啊！哎，去吧。在这儿见。见。这姓李的带兵带的挺好啊。你又懂带兵了？之前在宁古塔的时候跟那些士兵一起混过，懂得一点。我看你啊，还学了别的本事。怎么？你这满嘴跑舌头的，你怎么就成了李成的表哥了？你一会儿见到他你怎么说呀？我这叫见招拆招，不吹牛的话能进得来。 李成将军在吗？古平原报进。李成将军在吗？古平原报进。李成将军在吗？你就吹吧。表哥，带走。 咱们是不是一定要被合围啊？这朝廷的兵已经过了最难的时期，水师占据着中上游，我们现在还有机会往北打呀。若是在合肥耽搁了太长时间，以后会出大问题的。哎，大家还记不记得上次北召？别说了，一切听上面的安排。我怕他只顾自己的苏府省，不管天津。自从9000岁升天后，总觉得怪怪的。说句不好听的，
我们的情况是江河日下，一天不如一天。将军，我们留在回州一点用都没有，让我们打策应支援水师，就这点兵，支援什么水师？而且回州地势又低，净等着朝廷的兵偷袭我们了。哎，我们兵力不够，防线过长，敌人又频频夜袭，各营都惊扰不安，军心不稳呐。诸位都是从广西出来的老兄弟，我呢自幼跟随义军，从娃娃兵干到了主将。我清楚地记得，诸位与我都发过誓，要覆灭满清。自从跟随了天王，续发起兵，就该知道，不死不休，再无退路了。行了，先各自回营。稳住军心，再有，莫让我再听到有谁劫掠村庄，否则先斩后奏，绝不姑息。是。那位将军是？你当我将军半天表哥了？他是谁你都不知道啊？李将军，李将军，你说你多蠢啊！大摇大摆进我军营，你可真是天下英雄于无物啊！我只是一个小商人，为了逐利，耍点小聪明，误闯了军营，将军勿怪啊！小商人，你胡说！你到底是谁？我弟呢？你弟跟你死在这儿了，你弟。李将军治军严明，不像是滥杀无辜的人。我只是想和你谈笔生意，你放我起来好吗？生意？什么生意？你看到我那一车的麻绳了吧？我知道你们的水师为了加固船只，需要大量的麻绳。徽州城里的人又不敢卖你们，我可以帮你们卖。你看他像朝廷派来的探子吗？像什么像？距此地50里有一个山涧村，你们之前把那个村子里的女人全部掳过来了，说是10天之内就可以返回的，现在都1个月了，一点音讯都没有。我就是那个村子的。叫什么？我叫古平原，我自幼生活在山涧村。我有个先生姓白，他的女儿叫白一梅，梅花的梅，现在应该在你们的军营，你可以问他，打听我。接着说麻绳的事。啊，我知道你们需要的麻绳量很大，那村子里的人手怕是不够，这些女人都会捻，你把她们放回去了也是帮你们的。我手下那么多伤兵，他们走了谁来照料？将军，恕我直言，你们在这儿也待不了多久了，那些女人是无辜的，我不希望她们死在这儿。谁跟你说我在这儿待不久了？你们围攻合肥2月有余了，还没有包围下来。等到朝廷的兵一到，不把你们包了饺子了。说什么呢你？李将军，我只问你一句：被绑来的那些女人，是不是已经被你处置了？若是的话，你给我一句准话，我回村里也好有个交代。把他叫松开，拖出来。是。开门！
看见了吧？我们义军是分男人和女人的，就算是夫妻也得分开睡。我们和那些腰头带兵不一样，天下间的穷苦人，男人是兄弟，女人是姐妹。我们义军不会苦待他们的。看明白了？看明白就走吧。把他们兄弟2人轰出军营。是。走。走。夜袭，列队应敌。真的是你，有没有受伤？村子里其他女人，刚才一开炮就都散了。跟我走。他们2个中了箭伤，要隔一会儿喂下水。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……那你先帮帮我吧。我去找钱。有没有山涧村的？有没有山涧村的？山涧村的跟我走！有没有山涧村的？哥，老二，一梅还在卧铺，赶紧进去。好。一梅，来不及了，快走！
你们还弄什么呢？这里面一定有人通风报信。将军都受伤了，都给我查！走，小四，快去看看军医怎么样了。我嘉宾，我来支援，你们别伤人。停！谁刚才说话？我就你们别伤人。我自由协议，我。